们主要都设点在偏乡，那偏乡的客服老师其实是很难找的，所以我们有部分都是利用线上课程来进行教学。那我们之前在用其他家厂牌的时候，就是遇到学生数只要一多就会连不上，甚至于累课。这一次就很感谢造型提供了这些稳定的网络设备给我们使用。Nebula 是造型的云端的产品，那它基本上就是把所有设备透过 Nebula 把它集中控管。那这个对于我们这么分散的点来说，这是非常好的产品。不管我身处在哪边，那中心的人只要跟我讲说，哎，哪边有问题的时候，那我就可以透过手机，我就可以直接连过去帮忙处理。